Hello， 兄弟们，古话说得好，这个不吃三月鱼，不打四月鸟啊！现在我们国内的鱼啊，已经开始下崽了，我们要保护生态，现在不能钓了，趁这个节骨眼，我们到外地去看一下，走。快点，就等我们2个人了。兄弟们，到了啊！我这是一路走一路拖，你看早上还棉衣到这个时候，你看，哎，好热！我跟你讲啊，今天第一次体验一把当外国人的感觉，这连个拉面拌面都没有，这咋收着？俺弟呢？我的海来了，这啥味儿？哎呦！给我长点糖啊，糖。Sweet。加糖。哦，对，加点糖。little sweet。Hello， 这个清迈路曼。就是要7点半再过来，是吧 Sorry, I can speak Chinese.？Chinese， 你要学呀，你要学中国话，知道吧？不然不学中国话这怎么混？以后是吧？好。Okay, you come back to check in here. 我明白了，你说7点半过来就对了啊！谢谢。好，回头多学中国话。他的意思说就是我们要7点半再过来，我们出去。在下面就是小伙子真不错。看不懂哎，这哪里啊？你这个是搁哪地方？这个Air Asia over there, next to elevator. 2楼是吧？ This one, over there. 上去我先走。先给你们拿着钱了，再把你们拿着一直走对吧？ Or you want to upstairs? 上2楼。 Yes. 管我找了，我谢谢啊。兄弟们，经过重重关卡，终于来到我们的目的地泰兰。好，来这里呢，我的目标一直是300斤一条的，钓不到300斤的鱼，我们不走了。从明天开始啊，大家关注啊！兄弟，你要给我找一个好位置啊，找一个就是钓那个300斤的鱼，你知道吧？我去跟那来走吧。你不要骗我哈。他看你人很憨厚的，应该不会骗我。你能听懂我在说什么吧 ？big 哦 big 是吧 ？big 是 big fish， big。你这里有没有yellow fish？yellow fish 没有 yellow fish。哇塞，人家已经上鱼了。这大鱼啊，都是用海。都是全部海带，我看。我问一下。Hello， 课都没有啊？课都没有。这几条了？ I don't understand you say. 啊，没有口是吧？是口没口吧的。好，thank you。No English。我们要讲中国话，讲English。
，Hello 啊！我的 Hello 嘞！我的 Hello 啊！我靠！哎呀，very nice 啊！我的乖，我的 Hello 嘞！我的个牛逼！我的乖儿嘞！哎呦，厉害！嗯，我操！哎呀，这才叫鱼，看到没有？这才叫鱼！我靠！异国他乡，试一下我们的这个料怎么样？这里面鱼很大，鲫鱼非常大。然后呢，我们今天到的比较晚，然后先搞点小的试一下，先练练手，明天再正式开钓大鱼。哇，这个海外有人中鱼了啊！哇塞，老当益壮。我的，我的乖！哎呦，我的哈喽嘞！我的，哎呦，我的哈喽嘞！我的，我的乖人嘞！我的乖人嘞！哎呦，嘿，哎呦，我的乖，这个，哎呦，Hello my friend， 厉害 Nice. 厉害，哎呦我的人，乖人，这个草鱼，这个草鱼啊，这个鲫鱼，我的娘嘞！我得学习一下，看他这个怎么玩的。这啥东西 Just bread. ？This friend， Just bread. this， 长得啥家伙？美女，他说的啥？他说的啥？你也不知道吗？哎呀， Okay. 哦， Okay. 这样玩的， Try again. 抓一大把，野特难子。那这个就是起到一个雾化的作用，是吧 ？My friend， 这个就起到一个就像钓鲢鱼一样的，起到一个雾化的作用，对吧？ Sorry, I don't know what you say. 哦，那但是我跟你说啊，一定要学中国话，知道吧？学中国话就是我们沟通的时候就没有障碍了。Okay. OK 吧？ Try again. 啊，对，你要相信我。来了，这双鱼，我靠，这第一位啊，来了！我靠！我刚去大一了。小鱼儿，哎呀，上条小鱼儿，哈哈，人家都钓大鱼，来这里第一条钓个这，你看这是个啥？我的天，这样硬的不得了，还会叫嘞这个。哎呀，这个是清道夫，谁家有鱼缸的给我讲一声啊，我给带一条回去。走两步，哎，他知道往那边走，看，哎，他知道，你看，哎，这条可以啊，这条应该上斤了。哎呀，我操，啥东西啊？兄弟们，我们今天来这个地方已经摸得七七八八了，也问了他们这个大鲫鱼是怎么钓的基本上都用海竿，然后我们明天用这个手竿挑战一下这个巨型鲫鱼，那绝对是鲫鱼中的霸主，让我们拭目以待。我操，来了！
兄弟，手该过瘾呀！哎呀，真的感觉这一条一定要完成我打鱼的梦想。这不得头呀！加油！起来！离远的话会抱住。哎，这个啊，good，直接跺起脚。哦，我估计那个下面有个洞。真的有力。转到这边来了。我操，巨骨蛇鱼！靠岸，大的很，巨骨蛇，我操，巨骨蛇鱼。大的很。 Yeah,哦， If you catch 80,000 baht. 80,000 baht, catch that? 扯线 No, if you catch, 剪掉， they charge you. 我不能剪。 80,000 baht. 他能拿过来。来，你倒一点这边，倒一点过来。你往前走，我操！我操！大家都说有200斤，刚刚跳了一下子，我也不知道有多重，看下条。看嘛，black，white 就是太阳晒之后，把它擦。三。对，就是防晒的，美白的，就是能把这搞得很白。对，โลชั่นกันแดด SUV OK 哦，就这个的吧，就是这个，就是擦在脸上就可以。 ใช่ทาหน้าด้วยทาแดดได้ด้วย 哦，行， โอเคนะ 好，谢谢。 โอเคเนี่ยมัน49 บาท OK， 就是โอเคครับ 卡崩夸， ขอบคุณครับ 卡崩夸。 โอเคขอบคุณ 哦 ครับ ，thank you。 撒班。 Hello 啊，没有打火机，你有打火机吗？我靠，谢谢 ，Thank you。这几条了？几多？啊。哦，叫葛放。哇，金。这几条了？这几条了？有口吗？现在口咋样？你钓几条鱼了？哦，那看有视频给他中国话。喏，好，要学，一定要学中国话啊！好。来啦！有这个大了，这头一回，哪里跑？哎呦我操！哎呀，这是第一股劲哈，它至少要发5股劲。这一条目前还不知道有多重。年轻人的那个定海神针呀，起来，漂亮！哪里跑？哎呦我靠！哇！哎呦！刚刚那股劲小一点点，它就降了。回来呀，大哥！上来吧，让我抱一下你，就给你放下去。骗你是本的啊！不能下去！哎呀我操！
必须一个人拦住。起来！我不相信，我吃了他妈40年米饭，搞得你着急了。这第4步进来了。起来！我靠！我靠！真大，有可能是巨骨蛇。哎，我娘嘞！大哥往那边走啊，一会儿又要钻到那里面去了。啊！一会儿又往那边钻了，又跑了。你看这炮，大的很。我的娘嘞！哎呦，我的娘嘞！看到没有？又跑了。离远点啊，别杀到你们啊！这个真大。虽然在水里面很凉快，但是岸上的风景也很好。不信你上来看一下。哎呀！我操，这要搞到什么时候？你来，看他的嘴型，看放哪里了？真的嘴巴。看正口啊！哎呦乖，咬合力非常的强悍。哎呦乖！哎呦我的孩子，你看，就挂带皮看嘛。我的乖人就挂带皮。这个皮很厚，所以钓这个鱼还得猛打。这招可以哈！哦，长得你软肋了，这咋弄？这搞不动呀！这弄不动呀！这。啊！哎呦我的妈！往胸前跑啊！往胸前跑！哎呦我操！哎呀！你自己一个人，我试能不能抱得动？不一定抱得动。话说，相当完善啊，将就能把它抱起来。有一袋化肥这么重。把它放了。啊，你抱少爷。我靠！我操！哎呦，照个相，兄弟。带上浓妆好戏开场，台上悲欢皆我独吟唱。翩若杨哥，你看那边有个人妖在钓鱼。你怎么知道这是人妖？这边不是说长得漂亮的都是人妖吗？也是哦。你看看。得嘞。萨瓦迪卡。这几条鱼了？估计是人妖。你能给个联系方式吗？啊，他听不懂。那就算了吧。你还可以嘛送的包，这是谁呢？看溜了吗？哟，我操！来了！哎，我靠！这个螺丝力气这么大，送你了。Thank you, Gavin. 这个 No thank you。是不是 big size？ Have you taken photo? 好，拍个照。
这是哎，有咱有说哈，这个地方有刺的地方，这有刺能挠着你哈。对，罗非周翻译，还没钓不到。来了！我靠，巨型罗非！我靠，这个罗非太大了。还要吗？还要不要？我靠！啊！你还钱？我靠！这个连湾都用钳子取嘛。啊！哦，好吧。哎呦，咬你手了，还咬你肉。No teeth. 你敢摸这了不？ These are, yeah. 你这你敢摸不？你别笑。又是大罗非！我靠，这条罗非更大。For you. อ๋อโอเค For you. ตัวเองไปเอา OK. เขาบอก for you เลยอยากไปจับ 这个 For you. Another one. Yeah. Get one back. Yes, please. เองก็ไปจับ 哎呦妈呀！那眼珠子，哎呦， ไปพร้อมใช้นะ 哎，拆了，拆 China. 拆了。 Yeah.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中国人很伟大。 จงกัวควยเหลิง 中国人 จงกัวเหลิง 很伟大， ควยหัวตา 很伟大，很伟大， ควย 喝恩很，喝恩很，喝恩很。我操！哎呦！我操！我操！帮忙！啊！帮忙！帮忙！你们晚了，我操！哎呦！我操！我跳出来了！我来拿这个，我，救命！救命！OK，老板 ，OK， 吉普地拿出来就可以了。我吉普地拿出来就可以了。哇塞！哎呀，这个相当哇塞啊！哇！哎呀，这条应该是大鲫鱼，超级大的鲫中之霸。好，就是说鲫鱼中的霸主，对吧？这边中大鱼了啊！我回吧，什么鱼？看到没有？围姑年。啊？这个身手太……我靠！这条这么大！我的天！这个是颠覆认知的一条！哇，这绝对是鲫鱼中的霸主！哇嘿！哇，这条大！有没有100斤？100斤有没有？哎呀！这个才叫鲫中之霸呀！干货，啊，好高！大海文，抱起来，抱起来！哎呀！海文跳高号，叫什么？这干号，叫干号鱼！哇，钓了一条干号！钓了一条干号！照个相的。
你的中国话说的很好。小的时候，小的时候上学读啊国语的，学的国语，哇，你是非常明智的，一定要学这个中国话才有前途。哎，有时间去中国去看一下，去中国消费。中国现在哇塞，非常的美好。孙悟空知道吗？孙悟空就是那个美猴王，美猴王，孙悟空，哎，孙悟空在那他一架就飞掉了，那个就那个孙，行件大事啊！哎，对，你钓鱼就很厉害，能钓到大鱼。30年了，钓30年了，我就不会钓，我在我们那里，我是钓鱼人里面我是最不会钓鱼的一个，但是所以就是来这里玩一下。我们那里钓鱼的 number one 是叫密斯邓。行，你打好，祝你暴富，暴富。我估计又是大鲫鱼。干嘛？哎呦我的妈呀！哎呦，Hello 啊！加油！加油！Hello 啊！Very big，very big，够不够的？ very big，够的不够的？哎呀！乖，注意点啊！这个手抓这里，抓这里。OK。哎，对，哎，够的。啊，是那么回事。哎呦我的天！哎呦，大乖！哎呦，你别笑。够的。就让拼住，等一下他等一会儿他也反进来，让你就下去。所以你现在对，你等着，沉住气，啊，对，沉住气，累那会嘛，我个人你多吃胖点知道吗？你看我这里看到吗？你看啊，这条是好了，这条巨骨舌鱼，very big，还大，200斤，200斤，2 0，哎，Oh my，哎。
你哎呦，哎呀，不行，阿姐，给你倒这么了，给你干。